画上新鞋，走走跳跳，学生面上表情只有欢喜。妹妹，你现在有新鞋子穿了，是心情怎么样？要不要讲一下？最近有没有想换鞋子吗？有。你觉得拿到这双鞋子有没有很开心？有。而这鞋啊，其实拢是台南大湾北号召民众做伙参与的公益无鞋活动。难能可贵的是，这项跑吧我们一起向前冲公益无鞋活动，已经连续举办10档，成功募集到超过3000双的新鞋。今年的目标是募得250双，送给咱市10间山区的偏乡小学生。这边呢，我代表我们这次受赠的几所学校的小朋友来感谢所有这份爱心送给偏乡孩子的每位大哥哥、大姐姐、叔叔阿姨们。因为孩子在成长的过程里面，我们自己最清楚了，每天看着孩子在操场上跑，鞋子是孩子每一天一定会用到的。然后同时，孩子长大的速度真的很快。每一年几乎都要换一双鞋子，因为鞋子代表的就是他成长的过程里面保护着脚，就像保护着我们自己的学士一样。所以今天有这么多的爱心的大哥哥、大姐姐、叔叔阿姨，经过15年了，我觉得这个活动真的很不容易。这是我们大圆柏第15次第15届办理的一个圣诞公益募鞋的活动。我想过了15个年头，其实我们以每年来看，大概250位到350位的一个学生，你看已经帮助了多少的学生？那这一次也特别大圆柏也特别，就是在我们的台南市地区，包括我们的南西、南化、东山、大内、关田，还有东山等10个小学里面我们真的有需要鞋子的部分，帮我们来募鞋。那一样希望这样子的一个活动，能够让更多的我们的有爱心的我们的市民，甚至我们的有爱心的一些民众们，能够踊跃的来参加我们这样的一个活动。台南大湾北表示，响应公益无鞋活动的民众，会当伫11月26号进前，到5楼的客服中心领购运动鞋。你今年所募得鞋啊，将会送予台南市山区的南化、玉山、大内、杜拔、二溪、左镇、北寮、南西、吉贝沙、青山等10间小学关怀活动，民众所领购爱心活动鞋，阁会当参加百岁周年庆满夜礼活动，邀请民众做伙来响应这项有意义的活动。记者张世维采访报道。